来看宜兰所有的社区守望相助队，拢是警察局负责办保险，一年保一届。不过今年煞找无保险公司愿意保，致使一寡相助队因为无保险，自元旦开始就无法度出勤。地方嘛烦恼讲，安尼落去治安会出问题。守望相助队队员穿反光的甲，举起挥棒准备要出门巡逻，守护在地治安。不过最近宜兰县的巡守队煞是拢暂停出勤。你队员出去巡的话，那假如发生意外时，上面处理，上面负责，嘿啊，咱嘛为对于家属啥，咱嘛歹交代嘛。因为巡守队的意外险由县警局来办理，一年一约，今年合约警方招标无顺利，从去年10月到达4届招标拢全部流标。部分的巡守队为元旦开始，因为无保险，所以就无出勤。嘛怨叹讲，这款的问题应过就发生过几啊届，希望唔通阁发生。那希望我们警察局在这个部分必须要去反映，怎么让这个保险的这个预算能够增加来保障我们所有的守望相助队队员他们的勤务的协巡的这些意外险。关机关表示，每一年巡守队保险的预算，县府敢若变266万，因为通货膨胀的关系，真侪保险公司认为无利润，才无来投标。县警局应该思考安怎提高保险的预算。因为警力有限，巡守队若是无出勤，恐惊会出现治安的死角。也在积极的找跟多家厂商来邀约这样来参加我们1月9号的招标。巡守队主要伫暗时伫社区巡逻，只要发现有人偷摕物件、有人食毒，或者是发生车祸等等的案件，就会随通报警方来处理。不过嘛有一定的危险性，无保险嘛互袂少队员感觉不安。县警局表示，会积极来办理投标，赶紧互巡守队的出勤会当有保障。记者综合报道。